神话破灭。DeepSeek 这个一度被捧上神坛，被视作国产大模型骄傲的公司，正加速度坠落。就在4个月前，它还是媒体热捧、资本追逐的宠。R1 模型刚上线时，官网一度流量爆棚，市占率一度冲高到 7.5%， 但仅仅128天后，这一切就开始崩盘。到了5月，市占率跌到了 5% 左右，活跃用户接近僵尸化，官网的热闹景象也荡然无存，页面冷清的像个被遗弃的 BBS 论坛。数据不会说谎。SemiAnalysis 在2025年7月3日发布的报告指出， DeepSeek 官网在5月的流量比2月暴跌了 29%， 而与此同时，其他竞争对手却在节节高升。ChatGPT 增长了 40.6%， Claude 增长了 36.5%， Gemini 增长了 85.6%， 马斯克旗下的 Grok 更是飙升 247.1%。 更令人惊醒的是， DeepSeek 自营平台的模型 Token 调用量也在暴跌，从3月的 42% 跌到了5月的 16%， 相当于只剩1/3。Token 的流失代表的是信任的流失、活跃度的下滑，甚至是未来市场话语权的消散。但并非所有地方的 DeepSeek 模型都凉了。报告指出，在 Friendly、Parasale 等第三方平台上， DeepSeek 的大模型依然被使用， R1 和 V3 的调用量还在增长。这也揭示出一个问题，用户没有放弃使用 DeepSeek 的模型本身，而是选择绕开了 DeepSeek 的官网。原因很直接， DeepSeek 为了压低价格，在用户体验上做出了妥协，不是一点点的妥协，而是根本性的放弃体验。第一个致命点是输出延迟。所谓首个 token 响应时间， DeepSeek 居然让用户等上数秒才能看到第一个字。在 AI 工具需要秒级反应的今天，这种体验直接把人推向了其他平台，而且只需花2至4美元，在 Parasale 或 Friendly 这类服务上就可以获得近乎零延迟的输出速度。微软 Azure 虽然价格高出 2.5 倍，但响应时间却缩短了整整25秒。价格贵，反而体验更好。另一个硬伤是上下文窗口大小。DeepSeek 采用的 64K 上下文窗口，在主流大模型服务商中几乎是最小的。这就意味着在使用场景上严重受限，尤其在需要模型记住大量信息的编程、文档处理等应用中，表现极为拉胯。而在 Lambda、Nebius 等平台，相同价格能提供超过 2.5 倍的上下文容量。这两个点是用户体验的基础。而 DeepSeek 恰恰把这基础给放弃了，不是没有能力提升，而是没有意愿去提升。根本问题在于，用户体验并不是 DeepSeek 的优先目标。SemiAnalysis 报告直接点出， DeepSeek 为了节省成本，将大批用户请求打包批处理，在同一块 GPU 或 GPU 集群上统一处理。这种做法确实能降低单位 token 的成本，但会带来严重的延迟和吞吐瓶颈。结果就是延迟更高，响应更慢，体验更差。这么做的原因，关键在于算力太紧张。DeepSeek 不得不把用于终端服务的资源抽调出来，用于研发内部的 AGI 模型。他关注的焦点从来不是取悦普通用户，而是内部科研方向，也就是通用人工智能 AGI。而一切的根源指向算力之困。2025年4月15日，美国商务部发布新规，几乎等同于封杀了英伟达 H20 芯片的出口。这个原本就是为中国市场降规定制的芯片，如今连打折版都拿不到了。DeepSeek 的模型大量依赖 H20 芯片，这种情况下，要维持算力供应，不是节省成本就能解决的，而是生死问题。更致命的是，这还不仅仅是技术壁垒。从今年初开始，
国际社会对 DeepSeek 的安全性也发出了越来越多的质疑。到目前为止，至少已有美国和德国等国宣布禁止在政府设备中安装 DeepSeek 应用程序。不仅出海无门，还陷入信任危机。从硬件断供到制度封锁， DeepSeek 面临的不是增长乏力，而是产业生态的根基被连根拔起。而最早感知这一切的，恰恰是流失的那批用户。看似悄无声息的退出，其实是对一个 AI 神话最冷酷、最真实的审判。DeepSeek 的失速并不是一个偶然事件，而更像是一记预警，揭开了整个国产大模型行业的假繁荣底色。在这场看似热闹非凡的 AI 竞赛中，许多企业早已步入同一个困局：烧钱容易，突围太难。过去2年，中国的大模型赛道曾给外界留下这样的印象：追得很猛，卷得很狠，看起来几乎在与 ChatGPT 同步前进。但现实并不乐观，模型表面上多，实际应用少，新闻稿很多，能跑稳定的服务却寥寥无几，融资热度高，但实际使用者用脚投票后，真相就此显现。眼下很多国产大模型依然在高喊要做 AGI， 但事实是，连最基础的 API 接口都频繁宕机，模型时常无响应，输出逻辑混乱，输入复杂度稍高便完全遗忘。而彼时 OpenAI 已经在内测 GPT-5、Cloud 3.5 全面上线多模态功能， Gemini 不断扩展生态能力，差距越来越大，已不再只是慢了一步，而是跑错了方向。造成这一切的并不只是技术差距，而是底层资源配置的断裂。产业内部极度依赖英伟达芯片，却又缺乏足够的替代方案，导致整个 AI 模型训练与部署都变成了限量配给。据相关数据显示，截至2025年6月，中国正在运营的大模型数量超过260个，但真正月活超过100万的不足10家。而超过一半的模型平台仍处于重度亏损运营阶段 ，token 调用量低迷，有些甚至连基本维护都靠政府补贴支撑。在硬件资源如此有限的背景下，谁也无法支撑真正高质量的用户体验。结果就是用批处理压缩成本，用小窗口骗取启动流量，用参数膨胀撑门面，但实质上缺乏长远能力沉淀。表面上是技术平台，实则更像 PPT 公司。一些企业试图将责任推给外部环境，例如出口管制、数据封锁或地缘壁垒。但不容否认的是， DeepSeek 模式的失败，反映的恰是这种靠堆模型、讲故事、抢曝光式的发展路径正在走到尽头。用户追求的是稳定、快速、低延迟的大模型服务，而不是一个自嗨式的国产标签。模型体验感不佳、数据调用慢、逻辑紊乱的工具，最终都会被现实无情淘汰。而更令投资者焦虑的是，资本也开始选择离场。据晚点 LatePost 2025年6月的一份融资趋势分析显示，2025年上半年，中国 AI 大模型融资总额较去年同期下降了 52%， 其中多起投资项目流产，大量项目估值缩水，有些公司股权甚至在二级市场遭遇3折清仓。这说明一个问题，连资本都不再相信国产大模型的增长神话。技术突破遥遥无期，市场应用极度有限，生态建设极不完善，这些问题堆积到2025年终于爆发。这不仅是 DeepSeek 的问题，近期行业中已有多个项目出现明显的过冬信号。Minimax 传出服务器频繁宕机，部分 API 无法调用，开发者在 Reddit 公开吐槽，月之暗面被传出裁员 10%， 尽管公司回应为正常调整，但核心技术团队已经有人出走。百川智能正在大幅缩减非盈利业务，将原本自营的数据标注团队改为外包模式，甚至传出准备剥离部分模型资产。
商汤旗下 SenseNova 模型也因响应迟缓、对话死板，被不少开发者弃用。越来越多的迹象表明，国产大模型这场百模大战正在走向尾声，真正能活下来的寥寥无几。曾经被寄予厚望的 DeepSeek 在国际合作中也频频碰壁。今年以来，美国、德国、新加坡等国陆续出台政策，禁止在政府设备或敏感行业使用 DeepSeek 的模型服务，原因无外乎数据安全与隐私审查问题。这意味着它不仅在国内站不稳脚跟，连出海的希望也被堵死。AI 技术发展需要生态支撑，而不是孤岛上的自说自话。DeepSeek 的失败不只是一次技术失误，更是战略方向的全线崩溃。更令人担忧的是，至今还有大量企业不愿承认这场神话已经破灭。还有人坚信，只要坚持下去，终有一日国产模型可以弯道超车。但事实证明，资本已经冷静，用户早已投票，只剩下话语权还在高调的否认。这不是一次简单的商业失败，而是一场预警信号，向整个产业释放了残酷的信息：靠堆量取胜的时代过去了，靠情怀换支持的窗口关闭了，靠政策换流量的策略也玩不动了。谁还执着于那套先做流量后补体验的旧模式，未来也难逃 DeepSeek 的命运。国产大模型走到今天这一步，不是没有努力，而是路线错误。想用堆出来的参数打赢世界级对手，想用廉价芯片拼效率和响应时间，想用政策保护抢市场份额，最后发现用户根本不买账，资本也不会一直陪跑。DeepSeek 的坠落是一次产业集体幻觉的清醒时刻，一切不以产品体验为核心的 AI 模型终将被现实狠狠击碎，而它的坠落不是终点，只是开始。